家好呀，我是谭老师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第71期的日有所诵，也是来自印度的泰戈尔飞鸟集精选。那在这之前，我们先来温故知新，朗读上一期我们刚学过的这一首邮票的发明。不知道大家在朗读这首诗歌之后呢，有没有尝试去找找你家里有没有邮票呢？大家看了邮票之后，有没有找到它背面的胶有什么用途呢？作者呢，运用了这胶水的味道，写出了非常有趣的诗歌。我们一起来朗读一遍，准备3、2、1。邮票的发明，贾尼罗大里。邮票的发明，意大利贾尼罗大里。我不明白为什么贴邮票的胶水做得那么难吃，泛着一股萝卜味。请站出来，谁能发明红醋栗味、薄荷味的邮票？啊，真让人心碎！柠檬味的邮票，多么鲜美，多么稀有的果子酒邮票！希望大家在朗读的时候呢，能够更加的轻松、有趣、活泼的朗读起来。那么今天还是一样，我们来听听这首飞鸟集精选的内容。这本书呢，它里面收录了325首无标题的小诗，第一次出版于1961年。里面的内容啊，都是一些我们极其常见的事物，有大自然，有生活中泰戈尔看到想到的事情，他都写成了一首一首的小诗。那今天我们就来一起朗读这首诗歌吧。准备3、2、1。飞鸟集精选，印度泰戈尔。我的晚色从陌生的树木中走来，他用我的小心所不懂的语言说话。夜之黑暗是一只口袋，盛满了发出黎明的金光的口袋。非常的抽象。我们再来朗读一遍，准备3、2、1。飞鸟集精选，印度泰戈尔。我的晚色从陌生的树木中走来，他用我的小心所不懂得的语言说话。夜之黑暗是一只口袋，盛满了发出黎明的金光的口袋。好，这首诗歌呢，谈到了大自然的现象，也就是白天和黑夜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晚色，就是晚上的颜色，还有黑暗。白天的话呢，这里用了黎明，也就是天亮之前的那个黎明的那道光。所以晚上的时候啊，是在森林中黑漆漆的，他用小心所不懂的语言来说话。夜晚的声音带给大家的是陌生的。它也像一个口袋，它盛着什么呢？盛着第二天黎明的金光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将为大家介绍我们这位印度诗人拉宾德拉纳特泰戈尔。他出生于1861年至1941年，是印度的孟加拉族，但在他16岁的时候呢，就前往了英国去留学。他也是第一位获得诺贝尔文学奖的亚洲人。他一生中所写的作品，除了有刚刚的飞鸟集精选之外呢，他还写了音乐剧、散文、小说、随笔，还有戏剧呢。好，所以呢，请大家在朗读的时候呢，不要忘记我们的朗读挑战。首先，将这首诗歌朗读的正确清楚，读好每一个生字。接下来呢，是朗读的流利有节奏。第三是有感情的朗读，以及最后可以的话，把这首诗歌给背诵下来哦。我们来看一看下期预告。我们下一次日有所诵的题目是风从我指尖穿过。大家什么时候会有这种感觉呢？感觉风呼啦啦的向你吹过来，举起手的时候呢，感觉风从你的指尖穿过。什么时候你会有这种感觉呢？可以想一想哦。我们下一次再来一起听听这首诗歌。
那我们今天的第71期的日有所诵就到这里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那希望大家能够每周我们继续坚持的朗读，下期再见了，